现在过来停车场拿我的车，然后我发现这个车突然有异响，大家听一下。而且不是一个门把手异响哦，这个也有异响，这个也有异响，然后拉一下这。都异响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现在对着太阳在晒，然后热胀冷缩，这个上面现在应该摸上去得有60度的一个温度，非常烫手，然后这个门把手就胀起来了，把这里挤了。哎，这个用了2年多，第一次遇到，今天真的是太热了，哇，真的好烫！再听一下，哎，为什么锁不了车了？没关好门的。嗨，让你不关好门。你好，前面是吗？好魔性的声音。